為何腰患病人打乞嗤或咳嗽會腰腿麻痛？在打乞嗤或咳嗽時，腹部和背部肌肉收縮，導致擠壓腰部椎間盤，使其突出，壓迫神經，引發腰腿疼痛。加上反射性向後彎腰，使椎間盤更加突出。若病人發現自己有腰腿麻痛，採用曼德腋下槓桿牽引器，一種創新動態牽引方法，加上夾翼擠壓鍛煉，可抽起椎體，擴闊椎孔，使椎間盤回納，神經減壓緩痛。每天2次，每次15分鐘，1至3個月後便有明顯改善。Med-X, inspiring life without pain.